早安了啊！现在到达永安了，今天要调船机啊！今天要由船长阿宏带我跟文正兄一起出去啊！文正兄大概3点多就先过来了，然后先过来勘察地形啊。3点多就过来这边躺了一下哦，说他头很痛啊，应该是有感冒。确诊。啊，物件摸咧倒去啊？为这个斜坡安尼行落哦。早餐饮料。好了，要准备下船了。然后介绍一下，这是今天的船长啊，船长阿宏嘛。对。宏哥你好。那你这边的收费方式怎么算？这边收费方式有500障碍的，有船机的，那现在也有白带的，夜钓白带的。夜钓白带你嘛有知？夜钓白带船只是偌济啊？夜钓白带个1000，7点半，现在7点半到12点。哦，你算上半夜啦，安尼算上半夜。阿宝那个岸上，岸上的是500的啊，直接再过去500障碍那边嘛。那你那个船机的收费是多少？船机有1000了，1200吧，哦，1200。我想讲啦，1200你个嫌我200。那个船机的要跟你怎么联络？船机我家己本身有赖 FB， 永新渔港啊，500障碍接驳。500障碍接驳，那是你的那个社团吧，对吧？那你的那个手机有方便留吗？哦，好，0903 583 213。 213。OK， 那我这个是阿宏船长的电话，大家有需要了可以找他。OK。今天来到永安这边了哈，这边蛮流行说要钓玉米粒罐头的啦，哦，玉米粒罐头。还有绿巨人。对，绿巨人。听说绿巨人的比较咬还是怎样？感谢绿巨人玉米粒。没有赞助。啊，是哦。是我公哥甲外风爽。来现在已经到船上了。今天使用核心海上钓箍啊，吉敏 S38，搭配2.5钱的浮标，还有铅。那子线的部分。我使用的是吉林3号啊，今天使用3号。那钩子使用小鸡啊，小鸡的钩子。饵料的部分使用小潮不动虾哦，这阮朋友秋潮做的啊，大家甲支持一下哦，每人都入手1包啊，救秋潮。那另外还有带扭流链的出来试用。玉米粒啊，会吃啊，帅哦。可以钓鱼了。
多好的板头啊呢！红鸡有酒哦，红鸡仔是只，我又在那北嘅，红鸡仔真係啲豆坑啊！一頭整個地錯，叫弄錯，叫你錯嘅嘢錯。地家頭前哦。起碼第一個五千個邊。弄錯兩個錯。我看。我看清。哦，撞魚啊！想釣魚啊！有啊！我钓那里牛还款哦。OK 啦。啊，咱的虾仔咧，咱的虾仔咧。看到上牛啊！吃牛练鹅啦。哦，不错哦。嗯。煮较出来，真知影莫炸着。哦，手受伤了，被文正哥咬到，看他牙齿多利啊！啊，钓这了。非目标鱼种。啊，不过你也很好吃，带回家。做胶哦，蒸弄蒸的都香。哇，真歹的。英哥啊！终于来，英哥来了。英哥，我交还没。我会钓鱼，钓鱼哥。啊，这上面鱼？比啦，是哦。切比啦，切比啦。好。
呀，你来对哦。来，后面。大只的来啊！牛啊！牛啊！哦，这大只啊！呼！牛，牛吃牛练鹅啊！大只来对啊！连牛啊嘛来啊啦！这样呢，搞个公嘛。有哦。哦。来，嗯。快点，一样。哦，一等透度。叫看卖。好啊，来。我唔免。听讲拆重要的部位整起来。有够大只啦！大只的先整透度。哦。搞靠啊！阿公鸡呗，雀鲷啊！来呀啦！翻他来呀啦！咁新你唔来，在哪里？啊，午餐时间了。小时候的好朋友，柯谁们？我来接。很香啊！渔获回家再拍给大家看了。然后今天感谢阿红哦，还有文正兄哦，一起出来玩了。下次有机会还要继续过来哦。这边那个娘娘很有力，建议来的时候哦，吸咖用粗一点的。我今天用3号也是觉得不太够，应该要4号起跳了。那 P1 线我用2号的，好，那 OK 了，谢谢大家，义兄，拜拜。收工了。现在看到的是今天的渔获啊，哦，今天是打螺、钓扭流链的，然后使用吉林的卡蒙爽，3号、4号都有用到。然后今天最大条的是白蛤啦哈，这一尾白蛤，还有娘娘。那今天的成就，今天的目标鱼也有钓到斑头1只，没有继续拉上来哈，都没有号了啦，后续都没有号了哈。所以今天我个人的渔获哦是这样。